那我是在二月份的时候接了这个学程，然后目前呢也是那个政大广电系还有创新国际的特聘教授。那原则上我在海外有一些任职，像是什么中华传播学会或是中华传播学会的副会长，然后还有传播学会的理事长等等。那非常高兴能够接这个 GCIT 这个任务。那原则上 GCIT 是我们台湾第一个就是跨媒体首创的一个 EMI， 就是双语学程。那我们着重是在全球传播、创新科技还有新媒体这三大块。我们是2022年2月就开始招生，然后主要我们希望除了所谓的国际传播的媒体人，我们要有在地的意识。那有非常多新的科技，数位科技的一个进展，所以我们会结合很多新的数位科技，像 AI 等等、Gen AI 等等，然后去开始想想怎么样去应对这种就是实际的一个问题，并且把台湾宣传给国际。那这是一个就是台湾的文化部就是赞助的一个 program， 我们很强调是一个产学合作还有实务的部分，整合了政大有五个不同的学院，然后包括传播学院、资讯科技学院，然后法学院、文学院，还有创新国际学院，这五个学院的师资还有资源。那目前我们也有一个叫做双导师的一个制度，然后在国内外的一个实习都是我们必修的课程，还有一些津贴等等。那我们的第一年的新生有二分之一都有奖学金。好，那我们先看一支我们最近其实才刚刚完成不久的一个 video， 大家就可能会比较了解我们这个学程。Fancying to study international news, digital content creation, or MarTech in Taiwan?The Master Program in Global Communication and Innovation Technology, GCIT, at National Zhengzhou University, NCCU, is your top choice to cultivate global communication skills. We welcome excellent talents with industrial experience to apply for this unique program. Why choose to study in the Master's Program of GCIT? NCCU has been a prestigious university over 9 decades.It's known for its teaching and research capacity in business, humanities, social sciences, and communication. GCIT is the first international, interdisciplinary graduate program in Taiwan to train comprehensive communication skills in new media technology to solve real-world problems by incorporating faculty and resources from 5 colleges. Communication, informatics, law,liberal arts, and innovation. GCIT provides the best integrated facilities. Students will learn from top-tier professors and media experts in 3 areas, innovation technology and media content strategies, new media and governance, and global and indigenous culture, society, and political economy. In addition,More than 50% of the new GCIT students will be awarded a full scholarship or a tuition waiver. GCIT also provides all students with a subsidy for their domestic internships and overseas learning. Students can gain their first-hand experience from Taiwanese and international media and technological industries at non-profit organizations, cultural institutions, and the public and private sectors.The GCIT program nurtures cross-disciplinary communication professionals with a global mindset and local awareness. We have been collaborating with professionals from prestigious new media and high-tech companies to develop a very unique industrial academic dual mentorship system. GCIT has strong connections with local and international academic and industrial partners.Providing a diverse intercultural environment for our students to grow. We expect to cultivate outstanding talents with global visions. 全创硕培养的学生能有能力站在全球新媒体与科技迅速发展的风口浪尖上，散发出最耀眼的光芒。我们的学生学以致用，不但在政大获得校内外奖项的肯定，同时呢，在台湾的企业和海外实习都交出亮眼的成绩。At NCCU, we keep an open mind to explore, innovate, and connect, bridging Taiwan with the world. 我们关怀本土与国际接轨，让世界看见台湾。欢迎来自不同国家优秀青年齐聚政大，在这里展开人生的新篇章，未来在世界舞台上发光发热。你
learn across multidisciplines. Unleash your potential. Impact the world. Let's embark on a transformative journey together. Join us now! Master's Program in Global Communication and Innovation Technology, NCCU. OK, 所以刚刚在我们的 video 里面，我们有看到，就是我们是结合五个学院的资源，对吗？然后还有就是有看到有一些为什么用双语的方式？因为我们其实是 EMI 的课程，只是 90% 以上全部都是英文授课。然后我们有学界跟业界导师双导师的一个制度，以及加上优渥的奖学金、海内外的实习津贴，还有一个叫做 Capstone， 其实我们翻成叫做总整计划，这样的方式去作为我们的毕业的论文。那什么叫做 Global Communication， 就是全球传播。原则上呢，除了 International News， 就是在新闻这一块，就是对外去散布我们台湾是什么，还有沟通本土跟国际之间的一些关系。那我们还 focus 在所谓的创新内容的产制，就是会有 digital storytelling， 然后会有 content creation 这一块，然后另外还有叫做 market， 就是行销科技跟科技的部分，就是我们三大核心，我们想要创，就是说可以培育的人才。好，那我们的使命有三块，一个是迎接这种数位的汇流，因为有非常多不同的科技，然后在全世界的舞台上竞争，然后国际的这种一化的人才也是我们想要培育的。那最后就是我们是一个重视实务的课程，所以原则上呢，希望大家进来之前，其实我们希望 recruit 的学生最好就是有两三年的实务经验，那出去之后能够直接跟你们的职涯、你们的所谓的梦想接轨。那我们有跟很多国际科，就是这种科技公司、新媒体公司做一些合作。那目前我们招生已经有103位同学，本地生66位，港澳跟外籍生加起来是37位，来自于13个国家，比如说捷克啊、乌克兰啊，然后阿拉圭、坦桑尼亚，还有瓜地马拉，还有比较邻近的越南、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等等。那我目前呢，虽然只两年多，但是我们已经有20几位同学完成论文口试，也即将毕业，然后也开始就职了。那刚刚讲到新生奖学金，可能是大家觉得非常特别的，因为在台湾的环境里面，我们很少有新生奖学金这样子优渥的一个条件。那原则上，不管是本地生，或者是外籍生，甚至侨生，我们都会有至少2/2以上的奖助金，就包括全额跟半额。那全奖的部分就是你会有生活费，每个月20000块，然后半奖的话至少是 tuition waiver， 就是那学杂费是不需要给的。好，那另外的话，我们刚刚讲到说会有一些 required course， 像是国内外的实习都有津贴。那我们的学生非常的优秀，虽然两年半连续两年都拿到政大最优秀学生奖，然后就是去年跟前年都拿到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看到说，哎，我们学生其实也不是只是在课业上很厉害，然后他们在运动上也是非常的尽心，所以我们在校庆上也是拿到非常多奖，然后我们有毕业生致辞等等，还有什么最优秀的国际学生、最优秀的港澳学生等等，都被我们抱回家。那我们每一次都非常尽心的去做一些迎新活动，我们可以看到每一年都有，然后今年刚刚上个礼拜，就是在礼拜四的时候我们结束了这个迎新，所以想给大家看一下当天。那第一个是那个 Lee Bowman， 他是 Syracuse 的老师，然后他做的是 Game Study， 然后他也常常来这边教课，然后带领我们学生做 Capstone 的一些 Review 等等。那他跟我们的交流很多，所以原则上他非常对我们的博物馆是很 impressive 的。他觉得我们是结合一些理论跟实务的一个进行。好，那面对的是一个未来的问题。They're coming into the program with some prior work history, with kind of a both a practical and an educational understanding of the world. It's hard to get that. It's really hard to get graduate students who see where what they're learning on this campus now is going to impact not only their careers, but the world they're going into. Because in a sense, they've already done some work, right? So by the time they get here, they're a little seasoned, they're looking for more, they're much more focused as a result. 就是这个是 Stanford 老师，他叫 Sunny Liu， 然后他也是上个学期过来，他是他的社群媒体研究室
的主任。For a couple reasons. First, I think here we have the most advanced studios that students can learn about the most advanced technology about communication. And also, I'm super impressed with the faculty, staff, and students here. Faculty is conducting the top of the top research related to the things that we all care about globally. And I'm impressed with the students today in the workshop I did within 30 minutes. We have students that can present really important, interesting research questions and have the valid design for those research. So yeah, I'm super impressed with GCIT for not only the space, the design, but also the people, faculty, staff, and students. They're super amazing. 那就是刚刚那一段影片，基本上是在他来这边就是有一个礼拜的一个互动后，他对于我们学生的表现感觉非常的 impressive， 因为我们有 interactive workshop， 然后那他在下个学期，其实在 summer 的时候再会来开一个 AI 跟 communication 一个 summer course。好，那这边我们可以提供就是我们学程委员，就包括有非常多的学界业界的一些人士都有参与，包括余家章还有张瑞昌。那我们其实还有咨询委员，像是下个礼拜应该我们就会请到那个公馆集团的吴元辉老师，吴元辉董事长来编，或者是向胜言，然后他是客台的台长。那我们跟 Google、Uber 就是很多不同的机构，其实我们都有业师的一些合作。好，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是说，在我们这边其实是非常重视所谓的创作。那我们有一个虚拟的摄影棚，然后叫 Virtual Production。那目前业界还在尝试当中，像梦想动画等等，他们有很大的一个 LED 棚。但在学界，就像是民传，然后他们有一个小的棚，我们这边也是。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要去运用这些棚，做出一些有创意的内容，包括结合像 Gen AI 等等。这就是大家所在的空间嘛，有一些现场的同学们来，可以看到我们就是一个非常像新创，很 colorful， 然后我们常会组合在不同的一个状态下，比如说今天是一个演讲，然后有时候我们会有一些迎新的 party 小茶会，希望让大家在这个空间都能够感觉属于自己。好，那师资的部分刚好提到，就是我们有五个学院的师资，为什么呢？是因为我们是跨领域的一个结合。因为我们看到 convergence 的这个 future， 基本上没有一个学程，基本上可以把所有的东西都可以 cover 住。所以传播跟资讯的结合，或是有时候我们在不同的法律或文学观点，或是创新国际，所以这五个其实都是我们很丰富的资源。那如果点进去的话，我们就会看到这所有资源的老师。那我们现在就是用截图的方式让大家看到。那当然，因为我们是有很多新媒体的一个状态，所以我们传播学院老师包括我自己。都是来自于传院，然后还有台联大的副校长苏恒老师，还有前主任徐美玲老师，然后还有林日纯老师等等。那创新国际学院目前我们有Christine Cook， 他是我们的专任的 Assistant Professor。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创新国际学院也有很多支援的老师，包括刚刚有没有提到的，就是刘余家章老师，他是台湾 Plus 的 CEO， 他在这边会任教这样。那资讯学院的部分，我们有必修课老师教怎么处理这些 data， 然后怎么用 AI 或科技的一个方式去理解现在的不管是国际传播或相关的社会问题。那我们还有文学院跟法学院老师也在支援我们所有的课程。那除了我们自己五大学院之外，我们其实还有国际的师资。我们可以看到说，比如说这个小小的图，它就是应该是路透社的前总编辑 Bill Smith， 他在这边教了 International News Report 的 workshop， 然后这是刚刚看到的 Sunny， 然后他来就是互动，然后做一些关于 AI 相关的一个 communication 方面的一个分享。然后这第三位是 UT Austin 的老师，就是齐湘老师，然后他教的就是比较属于digital journalism 或者是 website。 然后我们也看到 Nick Bowman 刚刚在屏上上有出现。那所以我们有非常多机会会去邀请这种国际师资过来，不管是短期的或一个学期这样子的教学，还有夏季课程等等。那我们未来呢，其实接下来我们会请那个 Mayo Lin， 他是南洋理工传播学院的前院长，目前是副教务长，他会过来，然后分享的是Health Communication 还有 Technology 相关的一个主题。然后我刚刚提到 Sunny 会过来帮我们开一个 AI 的课程，是在 Summer。
那当然我们也常请到像 Edison Tondi， 他也是在南洋理工的副院长，他做的就是 fake news 相关的议题。那接下来就刚刚讲到的双导师，我们一般就是行政导师之外，课业的部分常常就是会安排一个学业导师。那这个部分我们其实更细致的去把跟大家的一些专长然后做分类，所以我们有一个老师然后会带五到七名的学生，是五个学院我们会找合适的老师来带。但同时呢，我们也有业界导师，那业界导师就刚刚可以看到，我们等一下也可以看到一些名单，他可能是 TBS 的外电的主任，然后可能是 Google 那边他可能有一些在科技上或行销上面专家，或是 LINE 他在 AI 上面的一个就是重要的总监等等。我还有跟一些协会有一些合作，那台湾 Plus 当然是我们最合作密切的单位，我们有余家章老师，然后就是他的 CEO， 还有其他我们有机会去做参访或学生是去做实习的机会。那中央社还有我们的央广目前也有 MOU 的签订。好，那我们就希望透过这些很特殊的课程啊，工作坊或双导师等等，还有海内外实习，让我们的学生变得更善用科技，然后可以做一个很好的国际传播人才。好，学业导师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这八位是我们的学业导师，那我们通常会依照就是不同的专长然后去做分配。比如说吴建志老师这第三位，他是我们广电系的助理教授，目前他是 Berkeley 毕业的，然后比较是在法的部分，法律方面，然后著作权、新媒体这方面的擅长。那 Christine Cook 是我们的专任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助理教授。然后那这助理教授的话，他的专长也是在新媒体，然后新科技。他之前在做一些 trolls， 就是有点像网络酸民啊相关的假讯息相关的一些研究。他课程也非常有趣。那这一次他带了一些新的课程，像 Global Communication。然后卞中沛老师大概就是做比较数据，然后陈柏良老师就是法的部分，所以每位老师都很有自己的特色。那业界导师目前列出来其实不止这一些，我们就持续增加当中。然后像整个协会里面，像是吴秀伦理事长 AMT， 那我们在三月份的时候其实有办一个300多位的 CEO 的一个协会的大会，然后我们也是一个协办单位。那我们跟那个新媒体暨影视音发展协会也是有蛮好的一些合作关系，像袁志祥他们的秘书长，然后还有 Nikki Xie， 他也是这个单位的合作。然后我目前也有咨询委员是来自于他的理事长是台科大的副总。好，那这是相关的一些活动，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场地，或是我们甚至会去，比如说这个公共电视的这一块，我就看到我们是去公共电视新媒体部门，然后去那边去听他讲 VTuber。然后怎么样公共电视利用这样的新的科技去创造一些比如说传统媒体的一些新意。那我们可以看到像这是真的就跑去了101，然后在 Google Taiwan， 然后去那边聆听什么 Google 怎么去下广告，然后在行销 AI 方面的努力。然后台湾 Plus 我们几乎大概每个学期都会去参观一次，所以会很有机会去知道说这个创新的就是国际所谓影音的一个频道到底是怎么样去透过他们的努力让台湾的观点让世界看见。然后这是我们去了 Uber 的他的广告方面的一个分享。好，那接下来可能大家会很关心，就是我们的课程呢，课程有什么特色，课程跟其他相关的东西如何结合。比如说我们的必修课六学分，但这边除了这六学分，我们的海内外实习三学分也是必修，所以我们非常重实务，所以海内外实习就会有一些补助，让大家在国内国外去做一些创新的一些学习。那选修课呢，当然我们可以看到三个不同的课群是大家可以去选修的。那毕业论文也有提到，毕业论文以 capstone 为主，就不要写传统的那种学术论文，是要以实际上可能是你是运用，有些同学他很有创，他去写一个 app， 然后比如说做个 game， 然后他们做，比如说怎么样去让他们自己国家的人，然后用来自国际的不同的学生去解决所谓的贫穷的问题，然后可以去做一个 app， 所以我们有很多元的方式可以去做这个毕业的作品和论文。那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面看到这个全创硕课程地图。其实我们目前开的课是相当多，然后有三大块，看到创新科技与媒体内容策略，有理论实务和实作，然后还有新媒体跟治理，
以及全球与在地政经社会文化，所以这三大块是大家都可以选择的。那如果要看这个课程内容，其实就可以点进去，然后刚刚我已经略微就是概述了一下这样子。那我们国内实习的单位相当多元，我不断在开拓，像台湾 Plus， 然后央广，然后以及中央社，其实我们都蛮有密切的一些合作，公共电视也是时常会送我们的同学过去。那其他可以开拓的，像目前跟捷德影视、嘎嘎乌拉拉做全球的这种 OTT 或是社群行销的合作，那也有 AIT， 然后也有事实查核中心等等。那在海外的学习的这个部分，其实除了实习之外，我们也鼓励学生，有些同学像 Ivan 跟 Billy， 他们就有去，比如说柏林啊，去韩国，对不对？他们就去上短期的一些课程，那原则上是一个月。那有些同学他可能去 Oxford， 然后目前我也在开拓一些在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的一些短课等等，或澳洲的一些可能的机会。那原则上还有交换生，就是你去一个学期，透过我们校级的。你会去考试，然后通常学生都是前几名，都可以选最好的学校。然后比如说他现在有两位同学，我记得他们现在正在芬兰，然后之前有去德国的。好，他们去国外可能一个学期或是一学年，这就是你们自己的选择。就原则上我们只要一个月，但是你可以 do more than that。 好处就是其实我们都给你 sponsor， 你看到就是国内实习津贴60,000元，基本上一般来说不会有津贴，对不对？是我们请大家出去找到合适的机构做学习，然后还付给你们钱，好，所以就可以学到很尽心的，不用去担心自己的生活。那海外实习一个月真的是天价120,000块，老师们就去申请国科会，然后一次出去可能都60,000块的补助而已。那同学们只要申请到我们觉得学生是合适的单位，其实就可以出国，有蛮多不同的机会。也有同学去什么？UCLA 啊，有同学去美国的实习单位啊，然后也有人现在我想正在马来西亚政府单位，他们有点像传播的管理的机构去那边实习，所以是非常非常多元的。你也可以当志工。好，就是国内 Time Plus 可以看到中间，刚刚乌拉拉我刚刚讲过了，台就是这些我都提过的单位都在上面，然后甚至慈济，然后它也是有不错的一个 training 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海外学习。前面他们有一次是整个过去韩国做参访，然后那目前我也跟新加坡国立大学在探讨说是不是可以有互访，所以我们有可能会带团去新加坡，他们带团过来，然后做一些交流。那也有同学去尼泊尔担任志工，然后或是这种英属哥伦比亚大学，这应该是在加拿大去做短期的一个课程，或是去泰国的一个政府机构去工作。不知名的文化馆实习等等。那我们刚刚讲到很多次的 capstone， 那原则上它只要10,000字，没有非常长。然后这个 capstone 的特色就是解决实际的问题，可以透过创作，也可以透过写所谓的论文去解决这些问题。然后我们会有一个叫 capstone 的一个提案，就原则上就像是一般论文他们在做 proposal 的时候，但我们的这一关呢，一般我们的其他的论文 proposal 必须要有一个 committee， 但这边就是你的 advisor， 你的指导教授通过，然后你就可以把你这个上传，然后这我们会有外审的动作。那我们会有非常多的，应该想说优秀作品都会受到鼓励。那优秀作品就会有，目前是25,000到50,000之间，等于说给我们钱，然后可以去收 data， 可以 sponsor 你们做很好的研究。那我现在比如说我有2名学生，他们都。我的指导学生他们都做了 GenAI 相关的议题，然后同时都出国，然后去做 presentation， 一个在波兰，一个在澳洲，他们也拿到120,000的这个奖励。然后出国的时候还有额外，比如说可以申请国科会，或者可以申请就是我们的政大有我们的研发去可以 sponsor， 所以我非常鼓励大家可以有这些不错的一个机会，跟扩充自己对于这整个学习的历程。那我们的官网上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单位，叫做有点像虚拟的艺廊，然后可以看一下，目前还在努力的扩充，就是这里面的内容物，就是它有不同的房间啦。那可以看到，比如说关于台湾人的故事，或是跟 Bank， 就是台北跟泰国的 Bangkok 的比较，或是怀旧的一些特调，然后就每个同学们比较优良的作品，其实我们就会留下来。然后这边是关于印度，
这应该是蛮有趣的，大家可以回去看看。接下来这一页呢，是说我们其实持续的在努力当中。其实暑假大家在休息的时候，我没有休息，还去了很多地方，然后去了澳洲，然后参访了六间大学，就包括昆士兰科技大学、昆士兰大学，然后可以看到这上面，就是还有包括 MIT、Monash， 然后还有新南威尔士大学，然后还有雪梨科技大学等等。那这些大学原则上为什么要出去呢？是第一个，我们是一个非常新的学程，然后我们从来也还没有跟澳洲接触过，所以我希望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学程的交流，可以让这些学院和老师们，尤其我们 meeting 的可能是他的 dean， 然后他的chair 等等，或是他们会理解我们到底是一个新的学程，有哪一些可以在海外做的合作。八月份的时候，包括我之前在南洋理工大学任教很多年，所以是等于回去担任访问学者。那也蛮开心的是，他们也愿意就是透过这种跟他们解说什么是 GCIT， 我刚刚也播了一个影片给大家看，他们看完以后都觉得哇，你的学程非常棒，所以呢，他们愿意就是提供短期课程，在应该说2026年的第一个学期，对，现在是2025年的下半就对了。好，2025年的下半就是他们的14-1学程，他就可以让我们有一些学生可以过去修课，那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一个发展。刚刚讲到我们今年其实会有一个重点，希望把 GCIT Media 能够做起来，又没有非常棒的棚，然后那个棚呢其实在上学期才把整个这种 tracking 的那个 software 再 install 进去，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增加它的使用率，然后结合课程，然后我们要去创作一个属于我们自己 GCIT 的 avatar， 就用 GenAI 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应用，所以我们有蛮多创新的一些做法，但因为我们是才2年多的 baby， 所以我们有好多好多可以成长的。那我们希望能够做到，就是我们要 recruit 最优秀的学生，所以其实我们竞争非常激烈。然后拿到奖学金的学生都不错，那我们更鼓励他们拿到奖学金之后继续努力，然后让 GCIT 明日以门为荣这样子。所以今天的说明会就是希望大家能够理解我们的学程非常的独特，而且真的可以进来的话，可以有蛮多自己可以去 explore， 而且我们会支援大家去成长的部分这样子。好，那就是未来刚刚其实都讲到有一些合作或新的展望，新媒体，然后产学合作一直是我们的重点，然后目前希望能够跟 TimePass 之外，比如新加坡的合作 CNN 等等，然后加强海外的学习跟访问学者。那我的部分就先讲到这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请 Cathy， 然后他会解释我们到底今年度如果招生的话要注意报考的事项有哪些。介绍一下，我们是群创会负责招生客户开发的助教，叫陈嘉玲。那我想这次会来参加我们招生说明会的，不管是现场或线上的，应该都是有志要来报考我们这个学程。所以根据整个招生的后续跟报考的一些流程，然后这些时程，跟大家比较具体的跟大家说明一下这样子。针对本地生的招生会分为两个阶段，那第一阶段就是现在已经如果入组开始的硕甄，然后接下来大概两个月后会有个第二阶段，就是硕招的部分。有些同学有类似问题，就是这两个阶段它有没有差异？那不管就针对对象或是整个程序，其实这两个阶段其实应该都差不多，所以各位基本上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些规划选择报考哪一阶段都可以这样子。那我先大致上介绍一下它的大概的主要流程。那第一阶段的报考，网络报名的话，10月1号就开始了。好，那我想各位都应该都有注意到这个时辰，所以我们10月1号到10月15号，各位可以进行网络报名。但是相关的简章现在学校已经公告出来了，那当然10月1号起就可以上网报名。然后接下来报名之后，根据各位提供资料，我们就会做一些初步的书面的审查。然后第一阶段会在11月13号就会公告可以进入面试的名单，然后11月16会进行面试。那基本上我们时间都是选在礼拜六的时间这样子。然后最后的录取名单就放榜会在11月26号会公告第一阶段录取名单这样子。那第
二阶段的话大约是在跟第一阶段大概会差两个多月左右，所以它是11月底左右可以开始网络报名，然后会在明年公布2月21号公告面试名单，然后明年3月8号进行面试，然后3月26号会公告那个最后的录取名单，这是主要的时程。所以现在第一阶段目前已经要开始了，那一些程序话我后面再说明一下。那这个话这个大家看起来很多的文字，但是基本上它就是我们公告简章里面的内容，会包含了这边写有六大项，我先简单说明一下。第一个就是考生基本资料表，然后这个部分的话请各位到学生的官网可以把它 download 来填写。那后面二到六项基本上就是各位要准备的文件，这样子。那包含当时学历跟学历证明跟成绩单，那第三项就是自传跟读书计划，第四项是语文的简历证明。那因为我们这个学程对于语文的要求其实当然还蛮高的，所以各位的话这个部分的话要一定要提供一些相关的一些简历证明，这样子。然后另外就是其他有利审查资料，包括你可能有些哪些作品或者哪些报告，这样子。然后第六项有推荐信两封。那所以这一到六项各位准备好之后，就是利用上传方式，网络上传方式，把电子档上传到学校的报名网站。那这个部分的话，那另外因为刚才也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希望说是有2到3年工作经验的来报考，然后可以把可能在一些业界经验也透过跟我们学程可以做一个结合。所以除了一些我们说硬条件之外，我们也欢迎这有工作2到3年工作经验的前来报考我们学程，这样子。然后因为这个本地生的这个流程在第一阶段跟第二阶段其实大同小异，所以这个部分其实是差不多的。然后跟各位说明一下，就是说目前有一些网站的一个资讯，招生资讯。第一个是学程官网的招生资讯，就是我们在学程官网上面，看左边这边，我们的首页就会有一个114学年度的招生专区，它就是各位我们后续会陆陆续续去更新相关的有关于最新的招生的资讯或公告都会公布在这里，所以大家招生讯息可以点击这边进去看。然后进去之后的话，我们陆续会有一些公告或公布一些资讯。那各位刚才讲说必须要下载考生基本资料表嘛，就会有一个现在置顶的公告，上面的话就可以去下载考生基本资料表，然后就刚才讲的下来之后填写完之后就是上传到学校的报名系统。那学校报名系统的话就是下面这个网址。那目前的话就是因为目前就学校也开放就是硕士班甄试的报名，所以大家如果要报名的话就是点选学校的报名系统，然后进入到硕士班甄试进行报名。那后续第二阶段如果会新的一些招生资讯如果开始可以报名的话，也会陆续学校也陆续去 update 在这个网站上面，这样子。好，所以我这边就整理了一些相关的各位相关的网络资讯，但这些内容的话我们也都会公布在官网上面。那包含了当前面上面就是一些关于我们学程的官方网站，Facebook 或是 YouTube 一些官方的一些资讯，然后下面就是跟招生有关的，而且是这边是属于学校的第一个政大这边有招生专区相关的招生的公告、简章公告、招生资讯都在上面。然后刚才讲的就是有关于本地生硕就第一阶段的报名系统的网址，
还有就是说另外就是有会有外籍生，外籍生因为外籍生目前开放，然后有会有外籍生的招生专区这样子，然后这些资讯跟网站的资讯我们也都会公告在官网上面，只是说跟大家讲说明一下，就是说这些相关资讯我们都有为大家整理汇整，因为有人是在学校的，有人在学者这边会汇整，然后我们都会把它汇整放在我们的招生专区，所以大家可以不定期去上面看一下这样子。So now we actually have a VC Cook, our assistant professor here. So I will let her sit here and talk to the online audience. So she will introduce herself and also tell us what exactly the exciting parts about VCIT. Hello, online folks. Hello, everyone here.I am the English portion of the evening, so hopefully you can all understand me okay. I'm Chrissy Cook. You can call me Professor Cook, Dr. Cook, Chrissy, whatever you want. And I am the only currently dedicated faculty to the GCIT program. So you can't escape me if you're going to be in GCIT. You're going to see me at some point. I am in charge of the overseas learning component of the course, the credit.So when you go abroad, you'll be talking to me, and I also teach a lot of the academic disciplines, so academic writing, research methods, these kind of things. So if you are coming from a background where maybe you don't feel as strong about those elements, you can also come to me. My actual background myself is in psychology. So I have a background in psychology and communication. I tend to take a very micro view of communication technology, so I don't really care about the technology itself. I care about the people who are using it and how do people use it, and that's kind of what my research focuses on. In terms of GCIT, we've seen a lot of expansion recently. We have a lot of new classes, so you have a lot more variety than the people at the very beginning did, so you're lucky if you're joining now instead of then. We have way more variety in terms of the courses. So if you're interested in AI, we have a lot of courses dedicated to AI now, not just a few, we have a lot. And we also have some stuff that's much more cultural in focus, I guess. I actually just got back, that's why I wasn't here at the start. I just got back from teaching the course Global Communication and Culture, which is a new one we're offering this semester. So whatever your interests are,As long as you're somewhere in the field of communication, GCIT probably has at least one or two courses that'll fulfill what you're looking for. So hopefully I can actually see you all for my online friends. And thank you for those of you who are here for coming. And I'm sorry you guys don't get to enjoy the lovely food they've prepared. Hopefully next time you can come in person. But it's very nice to meet you all.